大家好，大家晚安。我们两个人其实有个团名，只有我们两个合体的时候才是。我们叫 Robinson， 我们是走那个国际路线，哎，英文叫 Robinson， 国语叫路边摊，泰语叫 Lobedan， 哎，泰语叫 Lobedan， 还有什么语言？啊，还有法语 Robinson， 有没有？我们走国际观的路线，我也希望我们可以很国际化。哎，我们的肤色就是国际了，去泰国人家也会直接用泰文跟我们讲话。我之前就遇过，他也跟我问路呢，那个 Can I Thai Thai 来吗？然后我就说 Sorry， I come from Taiwan。有，好，然后我跟芝芝呢，姐今天呢，我们会观察现场的状况，然后决定要唱什么歌。对，因为我们虽然有很长，我们非常勤奋的在练习。但是我们最后决定就是说我们来看现场状况，可是后来我发现有点看不太清楚，因为很亮。好啊，我先带我的创作叫单身陌生人，好，给大家先听看看。还需要多少的勇气才能够向你提起心中的不安定，何时才能停息，还剩下多少的力气面对对手无情的挑衅，毫无预警的袭击，我还有没有力气继续？你也不说明，只是沉默不语，就让我们变成变得陌生，变成陌生人，就让我变单身，变成单身，只需要一个眼神，只是不小心遇见的陌生人。就让我们变成变得陌生，变成陌生人，就让我变单身，变回单身，只需要一个眼神，只是不小心遇见的陌生人。只是不小心相处一阵子的陌生人，还需要多少的勇气才能够向你提起心中的不安定，何时才能停息，还剩下多少的力气面对对手无情的挑衅，毫无预警的袭击，我已经没有力气沉默不语，就让我们变成变得陌生，变成陌生人，就让我变单身，变成单身，只需要一个眼神，只是不小心遇见的陌生人。就让我们变成变得陌生，变成陌生人，就让我变单身，变回单身，只需要一个眼神，只是不小心遇见的陌生人，只是不小心相处一阵子的陌生人。
成变得陌生，变成陌生人。谢谢大家，单身陌生人。哦，我刚刚有很多的开头介绍，对不对？怎么样？哦，交换芝芝啊。对啊，就大家会以为我现在很内向，其实我就是很内向的人啊，所以话比较少。哦，少在那边。好的，我叫芝芝。OK。然后呢，待会这首歌呢是在讲我自己。有一部分是为了押韵所以写的啦，但是基本上是我自己啦，因为是我自己写的嘛。好了，废话，好的。可是为什么你刚刚说这首歌是写我自己，还要看我一下？因为我在看，哎，好像有听到你的一些感觉写上去。好了，没有啦，这真的是在写我自己。好，这首歌这样的自己，然后。刚刚我太沉浸在那个旋律了，所以我还在悲伤中，很像昨天那个情人节单身的这首，刚那首歌补给你们，单身陌生人。哦，什么东西？你说真的有点，你有头绪吗？没有头绪吗？哎，对，有棉絮，我刚刚睡起来还有棉花。没有，我昨天进入状况了。好，这样的自己。
起的今天的尖叫声啊，怎么有人坐在地上哦？原来今天已经坐满了，可能没有椅子可以坐了。啊，对，还可以坐那个上面还有那个屋顶的概念。对啊，如果可以的话。啊，那个树有点青啊，你可以去那边，该会吓到不少人。蛮有氛围的。对啊，我好想去那边唱歌啊！啊，山歌山歌。啊，对啊。然后这首歌基本上就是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样子，然后就是想把它用歌曲的方式把它记录下来。也许某一天会改变，但是我可能记得这首歌呢，我就会想起我曾经是这样。但其实好不想讲下去了，不然等一下，哦，会没完没了，等一下会走心，会流泪。还有走心哦，哎，私下啊，干嘛？没有，现在你可以公开。好了，怎么样？我帮你用 V-Bus， 你用 V-Bus， 我不要啊，那很私人呢。哦，很私人哦。好，那我们算了啦。我们就是要多培养感情啊，大家。哦，对，反正就跟我们熟了，我就会讲了。哦，对，就是跟个人的内衣裤子有关系，就有关于卫生。你很脏吗？啊，不好意思。好了，好，那。